人嘞，搁无伊啊？啊，那搁无伊啊？哦，伫内底呀。我说你那个无伊啊嘞？就是你给我找一台嘛。辛苦了两位，真的。辛苦了两位。没有。为以后让我们先弄一弄再聊。为了拍片，你说什么东西？边拍边聊天，拖到那么晚还没好。摸鱼。摸鱼，交朋友来，谢谢外送。我才刚，哦，这空的啦。对的，空的啦，谢谢外送。啊，怎么出现这个？哼，好吧。那还用说？你想去泰国？好吧。我去你古泰国的朋友遐直接。哦，你直接跟他们借哦。对啊。对啊。我觉得那个真的很应景。超好笑。一开始想说自己找，但找不到了。你绑在那就好了。我在淘宝啊，在那花树上，在虾皮都找不到。要多近？来，老公你来1、2、3，耶！接个蹦，等一下，我没有说可以蹦。喷到我的脚了。谁数到3秒没有喝完再喝一杯。这是的。来，预备开始哦，预备，干掉。对1、 2、3。好了，你输了。我问，这样怎么参加啤酒大赛？他就是输啊。明天有啤酒大赛。3。哇！我想听博彦唱。这里就好。这样太可爱了。精神这超痛！哎妈，刚给我带这样超痛的，有病是？啊！早安。结果他们也可以，该不会吧？来看看大家的布置准备中啊。对，哇，这个是不可能，我的路友是世渊吧？耶！害羞。那个你会怕吗？你会怕？蜘蛛，那个骷髅头。它像小比熊，好可爱哦。完蛋了，结果都是狗狗入境。对，狗狗超可爱的。你叫做巴特，对，巴特，跟贝尔他们家狗狗突然失忆，同名。跟妈妈说拜拜，拜拜。走喽，我去逛街，等下再回来。你会不会？你怎么？等下回来，我们去逛逛。好，这个要我再去找。有一点点重量。而且还可以放灯。对啊，晚上超美的。底部啊，自己挖洞。没有看到。对啊。今天晚上来看一下。对啊。赶快去吃。这样是熏鸡。对，这样是熏鸡，咖喱熏鸡。久等了，谢谢。耶！对，猪。
猪跟虾，虾。还有鸡。哇！耶！好，好，用手机在好这。要自己抓位置，自己抓位置，自己抓位置。你就要泡咖啡，耶耶！免费咖啡。Fight！你手动的要一起啊。宇俊好累，宇俊毛起来摇哎。这好无趣哦。那这个比较轻松，这个是就这样。他就是那下来了啦。这个这个会六斤啊。这个怎么可以秀多的这样？秀的脸啊！他这个已经已经涨红了，他脸红了，这脸涨红哎。哎，还有一点点看，还有一点点。有一点点。哎，加油！谁会先结束呢？哦，啊！哎呀，哎，这几个隧道竟然一起平手。电动的，真的很快。可以。好啦，手动比较有 feel。大炒面，好帅哦！带大炒面。回来。哇！大家来认领。哇！可以啊，那看下去还有什么器具吗？我不知道还有什么。我们这里有一些那个，纹身贴纸。如果我要遮痘痘，我要用这个遮让冲，要不要也用这个？好，认真。对啊，你们有些在海南那边。必须日和。日和烽火台哦，赶快。好，开档啊！开档6，开档4、3、2、1。哎，你看。哇塞！哇塞！还是我先回家把你拿锅铲。哇！决赛团入当天的只剩4位料理人。哇！我们票选出是第1名的自我料理，
Turkey。为什么 ？Turkey， 举只手，去他站他旁边，快点，快点过去站他旁边。因为你们穿的，因为你们穿一模一样。因为我们是佛，因为你们长得很像。有时候是内定的。没有啦，我讲句实在话，你看看这个感觉，符合这种直火的氛围，直接式的料理。那个肉末充满了，是说落寞吗？手感的温度，对吧？对吧？就这么脏，就这么脏，所以东西一定好吃。全纯手打的哦，对，纯手工制作。然后它这个肉末确实有直火的味道，柴火的香味，外表滋滋作响，咬下去肉汁整个抓出来。哇！菜再配上那个洋葱。跟那个白白的叫做优格，蜂蜜优格，整个 mix 在一起 ，mix 大爆发，拍手，拍手。所以我们这次的票选第1名就是我们的米奇。哇！得奖感言，来我认识的米奇，从一开始的，在我匆匆忙忙、连滚带又要了，到现在的游刃有余。当我在我妈妈的肚子里的时候，好了，太长了，太长了，太长了。关机，好了。所以我很用心的制作了这道料理，谢谢大家。那我们颁奖。有2个小马哎，他们来，恭喜恭喜！双宝耶！上缴国库了，才刚拿到手。恭喜！上缴国库哇！耶！我是米奇，耶！好开心，谢谢大家。 OK， 刚刚没有比，好可爱哦。那个是熏肉生的吗？生火腿加肉圆。不会唱，我就给他。我爱吃火腿。米奇不会唱的。快到脸上，圣诞节快乐！耶！一口干。对的。这哦，树叶，好，谢谢。OK。好，欢迎下地好。早安。在录音啊？你休好了？开工了？哎呀，是你开工了，我们还没开工。不错。我还在，我。啊，这个是怎样？凶悍嘛！大家拜拜，拜拜，大家拜拜，思源哥拜拜，球场见。Yes, yes. 好，拜拜。下次团路见。耶。大家拜拜，拜拜，投手七哥。哎，我有陪大家到最后呀。哎，对，这样就对了。我有陪大家到最后吧。很棒，诚意给很足，是有礼貌吧？真的。
好了，马哥，我们先走了。好了，耶，拜拜大家拜拜，拜拜，下次见，Emma 拜拜，小马星星拜拜，你们谢谢你们，拜拜。